啊，一首《稻盛和夫》送给大家，喜欢的点赞转发。刀怒斩雪一丢，身豪迈冲云霄，火风腾在燃烧，海掀起万丈涛，风吹不散云烟，花飘不过天边，雪滴落在心间，月好似那天仙，踏天道毁天地，斩冥王鬼神气，灭海王破天逆，孤身扛起这天地，一梦断入心如飞，十年烟花满天吹，吹吹吹我追追追，一个思念一个悲，谁与铺满完道路，烽火狼烟孤身渡，三年雨音再回顾，谁敢阻我的脚步，字字句句那个家，思思念念那傻瓜，日日夜夜采鲜花，苦苦等待那个他，猛虎归山苍龙退，早已喊够这另类，看我江山多妩媚，把酒高歌一人醉，让你做我的眼睛，那样你才看得清，这首新歌唱给你听，把你当作听上心，不知不觉已三年，战火不停在蔓延，不会封刀归山田，我要称霸全中原，一人劈我一人醉，一人落泪心憔悴，一杯毒酒两行泪，此情思念再回味，如果号角再次吹，再写当年艳丽归，如果蛟龙浴血杯，定是昔日王者归，何为天骄何为王，何为君子何为皇，叱咤天下狂人谈，左手剑右手刀，刀剑齐出鲜血飘，这大旗一人挑，我才配是喜天骄，当年一首另类曲，迷倒万千美少女。啊，喜欢的点赞转发。